ChatGPT 是正时件，中国要推出类似的软体，也引起华语话语权的讨论。咱国科会是苏人吴斯丁，也伫去年开始来发展繁体中文，佮兼台湾特色的 AI 软体，叫做 Tide。今仔日是发表研究成果，也来展现多元应用的成果。我很喜欢喝咖啡，你有建议的吗？讲一句中文，透过用民高台研发的大客机，Tide 大机器模型，电脑马上用客机做出回应。这模型佮将公共集团的台机台甲客机台节目当中用到的台机、客机拢收入内底，加上国语内底资料库是真丰富。还有部分我们是先自己录，公视台语台把他们的节目全部抓出来用。客家电视台好去把资料捞出来，好这样子才会有足够的台语特语资料可以用。这样子，科科会结合三学研的力量，发展繁体中文的生成式 AI 对话引进 Tide， 进行多方结合使用。金融银行就将 Tide 用在企业内部沟通部门甲外部客户来运用。客服人员都很迅速可以取得最新的一些知识，那可以大量节省他的时间。那我们已经也把这些东西导在一些政府的应用里面去。因为 ChatGPT 防备全球，中国百度去年推出同款的模组文心一言，引起抢占华语文、话语权的讨论。国科会就赶紧发展出这兼具台湾特色的台版 ChatGPT 模型 Tide， 各广泛来运用。的引进出来，应该4月15号。释出哈，那我们很多这个国内的，不管是大学或者是业界，大家就把它用进去。有台的话，其实政府已经讲了，没有台的话，台湾就没有一个自己的 value。如果没有台的话，下面百工百业不知道怎么办了。包含提出电力式平衡理论，对电脑科学产生革命性影响的中显院院士孔祥忠也参加这场成果发表会，强调台湾免发现这个各个 AI 竞争的世界，鼓励产业甲学界继续研究发展，培养优秀的人才。记者综合报道。